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横店劳模程毅8年没和家人一起旅游了，在聚光灯下走过无数红毯，在镜头前演绎过数不清的悲欢离合。他是程毅，一个用角色说话的演员。可就在2025年9月29日的一场宣传活动中，他轻描淡写的一句话，却让无数人心里轻轻颤了一下。已经8年没带家人一起出去旅游了，不是煽情，没有渲染，就像说今天吃了什么饭那样平常。可正是这份平静，反而透出几分沉甸甸的重量。程毅本名傅诗琪，2025年出生于湖南怀化的一个普通家庭，母亲是音乐教师，从小耳濡目染，对艺术怀有天然的热爱。他并非一夜成名，而是走过了一条漫长而踏实的路。2025年从中戏毕业后，他从龙套演起，在唐宫美人天下青云志中默默积累经验。2025年因林惊羽一角初露锋芒，真正让他爆红的是2025年的琉璃，与司凤时生时世的深情，被他演得撕心裂肺，从此走进大众视野。此后沉香如屑一人分饰三角莲花楼中演绎李香怡到李莲花的蜕变，皆成为经典。他不靠炒作，而是用演技说话，打戏亲身上阵，哭戏极具破碎感，被观众称为武侠男神。如今他已斩获多项演技奖项，官媒点赞其正能量形象，更尝试转型现代剧底线和谍战剧深浅，拓宽戏路。生活中，他低调务实，爱喝茶、钓鱼、做饭，被朋友戏称老干部。他与家人感情深厚，虽因工作多年未共游，但常回乡陪伴，默默为家乡修路、捐款，却从不声张。感情方面，他始终低调，虽有过传闻，但均被公司辟谣。目前专注事业，未公开恋情。如今的程毅已从当年的追梦少年，成长为业内公认的慢工出细活的实力派演员。这8年，他没闲着，从琉璃里那个隐忍深情的雨丝凤，到沉香如屑中背负宿命的应渊帝君，再到莲花楼里洒脱又孤寂的李香怡，一个个角色被他演得入木三分。观众记住了这些名字，也记住了他的脸。而紧随其后的《富山海》开播11天，播放量破9亿，热度居高不下，他又一次站在了风口浪尖。可没人看见的是，这份光芒背后，是他日复一日扎在剧组里的身影。每天工作12小时是常态，有135天甚至冲到每天19小时。横店的夜，他比谁都熟，危险动作他坚持自己上，打戏一场接一场，连剧组的人都喊他横店劳模。这不是夸张，是实打实的拼。他说，休息的时候最爱回家乡，不拍戏的日子，他陪长辈去体检，陪爸妈聊家常，坐在老屋的沙发上发呆、睡觉，睡一觉就好，这是他对压力的回应。简单3个字，藏着一种近乎倔强的克制。他不是不想走远一点，看看山川湖海，带家人去吹吹海边的风，看看北方的雪，南方的雨。可档期排得密不透风，刚杀青一步，下一步的剧本就已经递到了手上。说走就走的旅行，对他来说，像是一种奢侈的幻想。更何况，他虽没带家人远行，却也没缺席他们的日常。体检陪着去，饭一起吃，话慢慢聊，陪伴的形式不止一种，亲情的表达也不非得靠一场旅行来证明。有人听了这话，感动于他的敬业与孝心，说他是爆剧制造机，是用8年时间默默打磨自己的匠人。也有人质疑，是不是在立苦情人设？可细想一下，一个演员若真能随意停工去旅游，那剧组成百上千人等着开工，投资方数亿资金压着，哪有说走就走的自由？更何况
他虽没安排旅游，但非工作时间常回乡陪伴家人，并非完全缺席家庭生活。这种细水长流的陪伴，或许比一次旅行更显真挚。但话说回来，正是因为他是公众人物，才被放在了放大镜下审视。我们羡慕他的光环，却也忍不住替他惋惜。一个人拼到极致，是不是总要牺牲点什么？8年来，他把最好的年华给了镜头，给了角色，给了观众，唯独没留一段完整的时间给最亲的人。这不是谁的错，是职业的必然，也是选择的代价。就像他自己说的，演员是我的本职工作，希望每天进步一点点。这份专注成就了荧幕上的一个个经典，也悄悄在心里留下了一角遗憾。好在他还有期待。他说，想有一天能真正说走就走，带上家人，不设目的地，不赶时间，就只是走。这听起来简单，却可能是他最想实现的愿望。而网友也纷纷留言，福建、泉州的粉丝甚至热情喊话：“来我们这儿吧，山好水好，还能吃上地道的海鲜面。”这些声音带着温度，也带着祝福。我们不只爱他的戏，也盼他过得好。横店劳模程毅8年为与家人旅行的辛酸与坚持。2025年9月29日，在一次宣传活动上，程毅轻描淡写地说了一句话：“已经8年没带家人一起出去旅游了。”这句话没有任何渲染，就像随口谈起吃饭般平常，但恰恰是这种平静，令无数人心头一颤。对一个常年在聚光灯下的演员来说，8年没有和家人外出旅行，不是选择，而是一种无奈的现实。程毅的出身与成名之路。程毅本名傅诗琪，出生于湖南怀化的一个普通家庭，母亲是音乐教师，从小便让他浸润在艺术氛围里。他并非一夜成名，而是经历了从龙套到男主的漫长磨砺。中戏毕业后，他在《唐宫美人天下青云志》中默默打拼，直到在《琉璃》中凭借与司凤一角爆红，才真正走进大众视野。之后的《沉香如屑》让他一人分饰三角莲花楼，更是将李香怡与李莲花的蜕变演绎的层次分明。他的演技突破了偶像演员的窠臼，哭戏真实，打戏干脆利落，被称为武侠男神。他逐渐拓宽戏路，从现代剧底线到谍战剧身前，每一步都走得稳健。横店劳模的日常。然而，所有光环背后是难以想象的付出。程毅几乎常年扎根剧组，横店的夜景对他来说比对普通人更熟悉。每天12小时工作是常态，有时甚至长达19小时。危险动作坚持亲身上阵，连剧组人员都称他为横店劳模。这种拼劲并不是作秀，而是他对职业的认真。他不愿用替身掩盖细节，也不允许角色出现违和感。正因如此，他的表演常常带给观众破碎感，也让每一个角色更有生命力。未能带家人旅行的遗憾。8年来，他没有带家人远行，并非因为缺乏孝心，而是因为职业的特殊性。演员的档期紧凑，一旦停工，就意味着几百人的剧组要等待，意味着投资方巨额资金受损。对程毅而言，说走就走的旅行是一种奢望。不过，他并非完全缺席家庭生活。他常回家乡陪伴父母，带他们体检，陪他们吃饭聊天。陪伴的形式有很多，不一定非要靠旅行来证明。有时候，坐在老屋沙发上发呆、闲聊，也是最真实的亲情表达。外界的声音与审视。这句话一出，外界的反应不一。有人感动于他的敬业，称他是用8年光阴打磨角色的爆剧制造机，也有人怀疑他是否在立苦情人设。但细想之下，一个当红演员若真的频繁休假旅行，剧组的工作如何推进？这背后不是懒得陪伴，而是责任与选择。
公众人物常被放大审视。我们羡慕他的成功，却也替他惋惜，拼到极致，总要舍弃一些东西。程毅把8年时光献给了荧幕，献给了观众，唯独欠了家人一场完整的旅行。这不是谁的错，而是职业必然的代价。温情与期盼。程毅坦言，希望有一天能说走就走，带上家人，不设目的地，不赶时间，只是单纯的走走看看。这或许是他心底最柔软、最质朴的愿望。网友们也纷纷留言支持，福建泉州的粉丝甚至热情邀请他来体验海鲜面，享受山水之美。这些声音带着真切的温度，也映照出粉丝们不仅爱他的作品，更盼他能拥有属于自己的生活。横店劳模的光环下，是程毅8年如一日的坚守与付出。他用角色赢得掌声，却也牺牲了与家人共游的时光。在娱乐圈快节奏的生态中，他选择了慢工出细活的道路。或许他未能带家人看尽山河湖海，但他用陪伴的方式守护着最亲的人。程毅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每一份成功的背后，都有未曾言说的付出与遗憾。未来若有机会，我们也期待看到他真正放下片场，带家人走向远方。那一刻，不只是家人的期待，也是粉丝们最想见到的画面。